Coco 坐。我气你去啊！可可坐，哎坐。No。今天啊，咱们把可可带到这个这么小的一个围栏里面是为什么？我想在这种小的空间下，我看看他对这个领地是不是有一定霸占的那种趋势，也就是他是不是会挤我，或者是有没有出现一些低吼的那种现象。还好还好，这么一个小笼子困着一只巨兽，哎。撒娇，可可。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，就是可可他以前特别喜欢用牙咬我的手，就这种行为，现在不了，现在他不会主动的去用牙硌我的胳膊呀，咬我的手了，这种行为少多了。大家注意看，我在喂他零食的时候，我会有一个制止动作，嘘 ，no， 意思是食物在我手里面，我不让他吃的话，他不能吃。明白吧，一个很小的细节，如果狗狗一直在你手里面抢吃的，这就不行。 No， 看你哈喇子全滴在我鞋上了。哎，狗狗跟这儿，真棒。 No， 狗坐，嘿坐，狗狗坐，坐。
坐坐，站不下啊，真棒，行，我出去吧，站不下我凉了。狗狗的领地意识非常强的话，它会出现一些非常非常就是一些小细节啊，大家是不是能够明白，就是你在给它喂食物，把食盆一放下，它根本就不听你的口令，直接往上冲，头扎在那里就开始吃，这是一种非常强势的一种行为。第二呢，就是领地，如果咱们作为一个主人在某一个空间下坐着，如果一只狗过来挤你的领地，这就很不好，非常不好。正常来说应该是这样的，主人所在的空间狗狗是不允许去侵犯的，就是你不允许进入。还有就是如果这只狗它在某一个环境下，当主人走到它的旁边或者是坐下来以后，它应该主动的让开，那这是一种非常好的服从行为。可可刚来的几天呢，大家发现了，当咱们把食盆一靠近它，它就开始低吼开始咬，为什么呢？是因为它之前有过一些不好的经历，食盆一靠近就意味着被挨打，或者是有一些不好的事情发生，所以他就会非常抵触端着食盆那个人。Coco 还想吃是吧？这几天跟可可的主人联系过，他非常满意现在可可的一些行为变化，并且呢我也告诉他，好像可可到现在为止我们都在一直给他加量，好像就没有吃饱过，所以这种大型犬吃的量太大了，跟养一只猪没什么区别。Coco No 非常好。好了，关于Coco的行为呢，后期我们会继续更新的，就这样，拜拜。